位听众，您正在收听的是全景中国节目，稍后为您带来以下内容：成为中国特奥游泳比赛冠军，做对心智障碍者来说，这似乎是一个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，但是毛莹做到了。节目最后，郑州台带您走进这位天使的人生，欣赏独特的风景。这里是全景中国，欢迎您稍后继续关注。穿越华夏大地，聆听城市韵律，感受今日中国。全景中国，精彩呈现。欢迎